来，今天跟你们分享一期2月8的后视镜拆卸教程了。前2天拍了一期瑞虎8系列的后视镜拆卸教程，后视镜卡灯啊，更换外壳啊。很多爱8车友说他也想自己更换后视镜外壳或者上油啊，说他的后视镜有点卡。然后今天给你们分享一期啊，这个视频有点长，你们可以先点赞、关注加收藏啊，慢慢更换。现在给你们来分享拆卸教程了。拆卸的话，我们是需要用手强行把后视镜扒过来的，看到没有？扒过来的话，等会儿用力拍这个位置啊，它这个后视镜外壳就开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来实操一下，然后把后视镜掰成这个样子之后啊，我们用手掌的这个位置啊，直接拍这边了，直接拍，看到没？它这个后视镜就下来了。下来之后啊，这一转灯如果说坏了都是可以单独更换的，包括这个后视镜内部的后视镜镜片更换都是直接拆这就行了。上油的话就是拆这个大弹簧里面，看到没有？直接把油喷到这个大弹簧里面。如果说你的i8后视镜也出现卡灯了，就直接喷上这个润滑的。这个润滑加除锈一体的，直接喷进去就可以了，看到没有？喷进去，有条件的话也可以上那种固体的润滑脂也是可以的。然后没有固体的话，就上这个 WD-40就可以了，但是不要上黄油，不要上那个机油啊，那个会吸灰啊。然后现在安装的话，给你们再分享一下怎么安装啊。安装的话，我们就直接把这个后视镜对好啊，这旁边有几个卡槽，看到没有？我们直接先对好这些卡槽啊，对了慢慢之后摇啊。然后之后把这个直接对准，看到没？直接对准，慢慢对准，然后把它合上去就可以了。然后这旁边有个小灯呢，这个视窗灯，可以先对这边也行，看到没？这边对好了，直接把这边再对好，这个就 OK 了，看到没？要注意的地方就是这个角从这样滑过来，这边有个小视窗灯也要对好，然后手一按它就卡紧了，这个油就上好了。如果说你们这个后视镜中框或者这个灯或者这个亮条刮花的话，都是可以单独拆卸更换的，包括这个中框啊。拆卸中框的话要注意啊，这里面还有个螺丝，看到没有？我们用撬板撬这里面的，但是现在没有撬板，就不给你们演示了。今天给你们演示上油以及这个外壳的更换了。你们学会的话，点赞关注加收藏啊，以备后用，这个就 OK 了，可以了。